梦哥，但也不要太过轻松了。封号是突破了，事情却更多了。我之后还要完成神考，去一趟杀戮之都，并且我答应了波塞西，要带唐晨去见他的。那立刻出发吗？不急，虽然我对自己如今的力量有些自信，但还没到自傲的地步。杀戮之王即使不是当年那个唐晨，但也保留了唐晨所有的魂环和魂力，战斗力绝对达到极限斗罗级别。现在的我一旦和他开战，短时间之内，只怕就算把杀戮之都夷平了，也难分胜负。我懒得费那功夫。那你有什么想法？我打算找机会去一趟星斗大森林，尽可能的收回自己的灵珠神剑。只要找到另外的几颗灵珠，或者拿回镇妖剑，我一定能打败唐晨。这倒是个不错的主意，但是小帅啊，我不得不提醒你，帝天的实力还要在普通极限斗罗之上，就算是如今的你，对上他的胜算也不是太高。这我明白，所以我说要找机会啊。昨天我非常高调的得罪天斗帝国，展露自己的实力，不仅仅是为了和他们撕破脸皮，其实我和我岳父更是为了向武魂殿传达一个消息。岳父要传达的是让他们知道七宝琉璃宗和天斗帝国以及昊天宗闹翻了，现在是他们见过的最佳时机。而我要传给比比东的是让他注意到我的实力进步速度，让他产生紧迫感。当初小五一事，我故意放了菊斗罗和其他人一马，就是为了让他们传递天青牛蟒和泰坦巨猿的信息。比比东不可能不对他们动心，他的第二武魂可是急需魂环啊。你的意思是，我要把比比东提前引到星斗大森林去，若他得知了我的行踪，一定会下意识的以为我要拿他们做圣灵珠的魂环，到时他一定坐不住的。毕竟那2枚魂环可是被他当成囊中之物，又怎么会任我染指呢？你是想让比比东和帝天对上，然后渔翁得利？没错，我暂时还不想和帝天刚正面，我真正的目标是赤网、紫姬和碧姬。如果我猜的没错，火、水、风3颗灵珠应该在他们手上，我会趁着帝天和比比东战斗的时候，把3颗灵珠收回来。这3只魂兽现在绝对不是我的对手，只是我现在唯一担忧的是雷灵珠。雷灵珠吗？我记得星斗大森林的凶兽之中并没有雷属性魂兽，那你猜这颗珠子会在哪？不，雷属性的魂兽有一个，或者说它是全属性，但是灵珠的威力太大，即使是它也只能借助1颗来修炼或者疗伤，因此它一定会选择对其他凶兽没有帮助的雷灵珠。它就是魂兽共主银龙王。糟糕，哥把这家伙忘了，他的实力可是神级的啊，即使是身受重伤也绝对不容易对付。先不考虑这么多，拿回其余3颗灵珠再说。至于雷灵珠和镇妖剑，我会再想其他办法。没想到那个小帅竟已经突破90级，不行，我得抓紧展开行动。月关，由你带路，帮我们找到那2只森林之王。是，教皇冕下。大哥，你看小五姐的成长很迅速，这么短的时间，她就几乎恢复了100年的修为。依照这种速度，用不到200年，她就一定能重新开智。这都是你采摘的灵草的功劳，辛苦你了，二明。只可惜这星斗大森林目前找不到仙品药草，否则要是有1株万年神王或是5000年以上的水晶血龙参，小五姐就能立即恢复神智了。没关系，大哥，区几百年我等得起。从今以后，我绝不会再让小五姐受到半分的伤害了。呵呵，是吗？第5魂技寒阴之句。